驾驶在台北市大同区跟公车发生了擦撞，没想到他竟然大暴走，不但拦下客运拍打车窗，还拔走车子的油箱盖破坏雨刷。警方到场之后呢，驾驶情绪还是非常激动，不断的飙骂不雅字眼，结果当场被压制一线刑犯逮捕。先听我讲好不好？这样灰色上衣男子情绪激动，对远景飙骂不雅字眼，立刻遭到压制。一件事情要搞那么复杂吗？他赔我钱就好了，不抓赔钱。他撞坏我的东西不用赔哦。有这么好的事情哦？稍早前，他开着轿车和客运发生擦撞，不满车子毁损，居然当街拦下公车，为了报复还拔走油箱盖，做出一连串脱序行为。男子又跪又拜，把拆下来的油箱盖丢在车来车往的马路，放在其他车辆轮胎前，甚至企图指挥其他驾驶直接碾过。客运司机不忍了，双方爆发拉扯。来，不要拉，不要拉，放开，来，我要看到毁损。在台北市的库伦街，双方疑似在过弯时发生擦撞，灰衣男当街暴走，不断咆哮，拍打客运车窗，要司机下车，还破坏雨刷，拔走油箱盖，又对远景飙骂。现在被以妨害公务、恐吓现行犯逮捕，而客运业者也决定提告毁损。去打他的门，好，请那个司机下来，这样。他一直拔他的车子，就是用脚去踹他的门，这样。他叫司机下来，司机没得讲。车直走，然后他从侧车道要进来，应该是相互礼让的问题。我现在就是车给司法单位处理啊。上车。要被押上警车，男子还在继续撸，这下恐怕只能缺席告别式，在警局好好接受侦讯，慢慢把话讲清楚。记者陈叶林凡台北采访报道。